来，哎呦，吃点儿。我像不陪老婆吃点儿啊？对，我像不吃这种的，我像勉强能吃点儿主食罐头。这是那个鸡蛋糕，这是那个羊奶鸡蛋羹，这些猫都不吃了，我给不吃了，白扔了，可惜了。干脆我给它兑点儿肉粒包，让它们。马马虎虎的，稀里糊涂的，一起都吃进去了，最好。现在哎呦吃了，哎呦比较好静。倒下。我现在一定要保护好妻子啊，妻子的诱惑。现在妻子对偶像已经没有。不具任何诱惑的价值的，对，因为偶像也绝育了，妻子也绝育了。看我家这个呵哧呵哧干啥呢？看，这是胖虎的经典眼神，让人意乱情迷的眼神。是胖虎。这种猫抓车都不扛你压吧，底盘都得压贴地了。你太沉了，当然大帅更沉，大帅应该比你沉好几斤呢。哇哦！那鼻子在嗅什么呢？在装霸气呀、你礼貌吗？你礼啊，装貌的很吗？威严。你瞅这眼神儿，胖虎是江湖最后一个大佬。哦！我现在等不及了，去吃猫粮去。这个多吃点啊，你吃饱了再给其他猫分。那些猫都是市牛猫，你是市狗猫。半苦不苦的，半牛不牛的，吃点干的啊，别光喝稀的，哎呦，吃点干的。你要在公猫房间住的不舒心，以后上母猫那屋，或者是到下面跟我们住一段时间。觉得哎呦，总是有点不开心的样子。每天我上来。很多时候躲在窝里头，最主要是橘宝、李宝、灰俊总是欺负他。是我们家的最早的一只元老猫。哎呦，是我来我家第一只猫，第一只宠物猫。完了，第二天偶像也来了，脚前脚后。完了，哎呦，比偶像生日只大10天。他俩就后来做夫妻了。生活过得也算美美满满。对。然后小三儿，完了，好看就出现了。好看来了，从小就缠着偶像，他喜欢偶像，喜欢和偶像做游戏。做的什么游戏呢？老鹰捉小鸡儿，小猫缠大猫，偶像被他烦坏了，但是。当好看长话及腰，我想也是没把持住。对，骰骰可不是你和偶像生的，你和偶像就生下来一个爪爪。偶像大帅哥，我们家的美男子，低调。朴实，哎呦，还蹭我呢，还蹭吧，我这身上不一定比你毛少，不是我的身上，是我这个裤子上，平时也沾染了不少你们的毛，嚯嚯，哎呀呀呀呀呀，嘿嘿，胖虎真是的，
这种颜色，居然一身都是这种颜色。为什么呢？老天创造你出来时候，也没带画笔呀、啊，就这么一个单一的色调啊。我现在干啥？你干啥？你不要挑战胖虎的淫威，不是权威。咋了？因为坚持时间挺长的，多吃点好了。你老往下瞅胖虎干啥？您害怕他就别离他这么近。哎，没办法，胖虎在我家出手能打所有的猫。你俩真的离得挺近的，胖虎这要不是半睡不睡的，离这么近的肯定会动手削你。对对对对对。